今天几号？七号。七号。八号。九。十。十。十二。还有五天。对。还有五天。还有五天就是他的生日。你怎么记得？哦，我忘了你是她最好的男闺蜜。方回，我回国了，当然第一时间见到了他们。我们又回去了一家餐厅喝酒，都很快活，只觉得今夜你若在就更快活。我知道我已经找到你了，只是老天需要让我晚点见到，仅此而已的考验。日本不是我们相逢的地方，下一个遇见的机会会在哪里呢？我说你俩能不能小点声啊？乔呢？乔呢？不好意思啊，打扰了你工作。是这样的，能不能给哥们儿煮一碗热气腾腾的馄饨啊？你知道这个一战完了以后还有二战，我得赶紧补充一下体力，据说对男人身体好。好，谢谢。陈实，我想让子。我去把这些没用的东西扔了。哎，等等，好好的东西，扔它干嘛？我就是觉得。就是觉得，算了，扔了他们又能怎么样？过去就什么都没发生嘛。小桃，我就是想把过去忘了，给你有新的开始和新的未来。当然，我们肯定会有新的未来，但是过去也没有必要回避。我想通了，这些东西也算是你美好的回忆。
没关系，真的，过去已经不重要了，重要的是现在到未来，你的每一分每一秒都有我陪你度过。好了好了，家里赶紧去试婚纱了，上次就迟到了，再晚肯定说不过去了。好，那我去收拾一下，打扮得帅帅。哎，二位来了，这么晚才来，等你半天了都。那么着急干嘛？那咱们要不就先试婚纱礼服吧，试完之后再跟我们策划师碰一下具体的婚礼执行方案。好好好好，来，带我们三位来这边换点婚纱。好的，三位这边请，这边请。三位一块儿。哎，三位换好了。哇，沈小姐，你的婚纱穿得很漂亮哎。谢谢。真的。哎，等我一下，方回，方回。认识啊，那我还是再介绍一下吧。方回，我们这次婚礼的策划师，主要是负责沈小姐还有陈先生的婚礼的。原来，陈先生、陈太太是你们，恭喜恭喜！嗯，怎么样，觉得这套礼服还满意吗？啊，嗯，不好意思，我还是重新介绍一下我自己吧。你们好，我是你们的婚礼策划师方回。脏了，帮您清理一下。陈先生鞋带开了，帮您系一下。没关系，这是我的工作。你在干嘛？啊？不见，这就是你的开场白吗？以你对我的了解，你觉得我会故意吗？那太好了，你别参与了，他们结他们的婚，你别管了。那怎么行？除非我不要这份工作了。我们这么久没见了，不然大家一块聚一下吧。来，祝陈寻跟小唐百年好合。来，赵烨，周末干嘛呢？快！干杯！好久不见了，我好想你们。陈寻，你太不够意思了，结婚这么大的事儿都不叫我。怪我，怪我。哎，你看我。都还没有开始喝酒就有点晕了，我自己一个人跑到国外去，你们就是想通知我也找不到我呀。小唐，来，我敬你一杯，我们好像还没有这么正式的喝过酒吧。方欢，其实以前的事情，不要说那些事儿了。喝了这杯酒，我们就当以前那些不愉快的事儿都没有发生过，好不好？其实，
其实这三年我已经想得很明白了。青春嘛，不应该被这些不愉快的事儿全盘否定。这几年，我真的好想你们啊。特别是我一个人的时候，我总是在想。不说了，不说了。对，不说了，不说了。哎，我回来了，没有什么坎儿过不去啊。那个，方辉都在，那个大家都在。方辉，你有以后有什么事儿，我赵燕一马当先。对啊，方辉，你回来就好了。别这样，这样弄得我都想哭了。哎呀，干嘛呀？今天是喜事儿，陈寻结婚嘛。陈寻，我敬你一杯。我们都长大了。方式祝贺你们，但是我保证，我一定会竭尽全力送你们一个梦幻般的婚礼，好不好？好。就让放下的怎么样？北京还有这么漂亮的星空啊！你看那一颗，哪一颗？最左边第四颗。为什么？金星呢？小行星 B612，小王子在的地方。嗯。终于笑了。什么？我说，你终于笑了。终于跟大家又见面了。我当然高兴了，真开心还是假开心，这点分辨能力我还是有的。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因为你在装傻。哎，怎么了？又想逃？逃？我为什么要逃？好多事情我都已经放下了，现在对我来说工作第一。好，那你就听我的，别去参加陈寻的婚礼了，真正的放下，重新开始，好不好？不好。陈寻的婚礼是我的工作，我都说了，工作第一嘛。方辉，你到底怎么想的？什么怎么想的？连你也不相信我？是，我不相信你，因为你在这种时候完全是情绪化的，而这种情绪化总是会破坏事情。方辉，你就别当陈寻的策划师了。你如果想重新回到我们队伍中来，你就别硬着来。我谢谢你的提醒啊，陈寻的婚礼我肯定会办好的。肯定会，你就好好当你的伴郎吧，我要走了，谢谢你的信心。
叶，你疯了吧？你花这么多钱买这堆破耳机？不是，随便听我解释啊，咱们网吧呢就是品质服务，这个你少给我解释。我跟你说过没有，让你买点便宜的就行，你买这么贵的？媳妇儿，天籁之音，你听这效果特别棒。听个屁，谁来咱网吧上网是冲这个天籁之音来的？媳妇儿，你昨天留范回电话了吗？少给我扯这些没用的。媳妇儿，你不觉得范回昨天特别怪吗？你现在才反应过来，你昨天在饭桌上怎么跟个傻子似的，竟没个眼力见。我就觉得吧，你看啊，陈寻结婚，方回操持，怎么想怎么怪。反正我不管方回做什么，我都支持他，毕竟是陈寻劈腿在先。可是你说陈寻跟邵阳都要结婚了，方回这时候来闹，也太不合时宜了。人方回闹什么了？现在这个婚礼策划是他的工作，他的客户就是陈寻和沈小棠。我反倒觉得他要是刻意回避，那才是心里有鬼呢。哦，对，我媳妇说的对，我媳妇说的对，说的对，媳妇说的对。你松开我！怎么了？怎么？说的对。谁是你媳妇儿？你滚开！二位需要来点水果吗？不了，这开始。也好。上次咱们试穿的婚纱礼服，二位有意见吗？没意见。没意见。我有意见。我觉得您的婚纱应该突出腰部的设计，毕竟身材那么好，也是令陈先生着迷的原因之一吧。你们二位的婚礼主题是青春之恋，所以我需要一些故事细节来帮助完成照片以及 VCR 的设计，所以我需要记录一下二位的恋爱史。啊。简单的说，就是你们是怎么认识的，然后如何定情的。先聊婚礼设计的流程吧，别的都不用提了。那个是另外一部分的内容，我们需要一步一步来，这样才对得起二位付的费用，对吧？你们的婚礼设计必须要紧扣恋爱的主题，否则如果我不知道详情的话，会影响后续的进度。过后我告诉你。我说过后告诉你。我觉得细节的问题还是当面沟通比较好吧。那你想知道什么，我告诉你吧。二位是什么时候认识的？大学军训的时候，我管陈寻借手机，后来发现我们喜欢一样的乐队，有很多共同语言。谁对谁表白？是我。可我那个时候并不知道他有女朋友。我记得二位没多久就开始同居了吧？现在还住那儿吗？能方便拍两张照片吗？这样可以用在你们婚礼现场的 PPT 展示照片。陈寻，我不建议方回插手你跟小唐的婚礼。虽然小唐表面上说得很漂亮，但其实他心里真正想的，也许你都不会懂。而且现在最关键的，是你能不能放下方回。放下了。作孽！我在婚纱店里看见你见到方回的那一刻，我就知道你心里在想什么。我想什么呀？是不是特别开心？放屁吧你！我开心个什么劲儿？得了吧！我看你结婚都没那么开心。陈寻，在这个关键时刻，你可千万别立场不明确。方回的回来，对你和小唐来说是一个考验，你必须得过了这一关。你怎么跟沈小唐说的一样的话呢？再说了，我有什么经不住考验的？说白了，当年你跟方回就没有彻底分干净，他一直是你的软肋，他怎么想的我不知道，但是你怎么想的你心里最清楚。放心吧哥们儿，我现在跟方回就是甲方和乙方的关系。下场溜一圈。
方回，见到你的那一刻，我真的很开心。可惜轮不到我们诉说我们的事和情，就迫不及待的要为朋友的事情而分歧。其实我都想依着你，随着你的意思，随你折腾也好，随你报复也好，随便你的任性，把你这些年的苦闷和离伤都补回去。可是更为理智的我，却不得不去想韦傲你意愿的事。我太了解陈寻了，你的出现对他和小唐的关系一定是致命的。取消，乔先生，我们的屋面都做了一半了，您现在才退订，我们很为难的。而且您这是单方面的毁约，我们不接受。定金我们不追讨了，我只是来和你通知一声，很抱歉。哎，乔先生，我们的婚礼策划师给您带来了。你有什么不满意的地方，你可以尽管跟他沟通，沟通无效，我再给您换个策划师。乔先生是因为对我不满，所以要退订是吗？说说吧，我有什么地方失职，还麻烦您提点一下。我接手婚礼之后，别的新人都只有一套备选方案，而我光是婚纱礼服的方案就做了三套。问题不在这儿。那问题就出在执行上。昨天陈先生陈太太告诉我恋爱资料之后，我当天晚上就做好了 PPT， 这个本来需要三天的工作时间，我压缩到了半天。跟这些没关系。乔先生，您还是当着我们领导的面说清楚吧。既然今天你想换掉我，肯定是对我的服务不满意。到底是哪出了问题，或者是我在哪方面让你觉得不开心了，你总得说出来吧。哦，还有一个重点是，乔先生今天临时提出要撤销合作，是得到了陈先生陈太太的授权呢，还是只是自己的意愿？哎，对呀，这个很关键呀，我得给陈先生打个电话。不用问了，是我个人的意见，跟他没关系。哦，那这就是您的不对了，您一个伴郎怎么能决定新郎的婚姻呢？方回，你知道我为了陈寻好，我不希望他纠结于过去的事情。我们花太多的时间抚平过去的伤口，眼看他就要修成正果，我不希望他在这个节骨眼上出了问题。你能明白我的意思吗？你是真的认为陈寻对我情比金坚，还是我对他因爱成恨？如果一个小小的婚礼策划师能够搞乱一场婚姻的话，那就证明他们的感情根本就不堪一击。哎呀，媳妇儿，这两天光顾着弄网吧，咱俩多救命啊！你能不能好好干活了？今晚上，好啊，干活干活。哎呦，你吓死我了你！来了也不知呼一声，吓唬谁呢？就是大白天跟鬼似的，走路都不带出声的。真是，就你俩这警惕性，小偷把屋子偷空了，你俩都不知道。哎，我跟你说，我最不担心的就是小偷。就我们这屋子里面，最值钱的就是我媳妇儿。起开！借小偷俩胆，他都不敢偷。乔公子，今儿怎么有时间来我们网吧了？你看上去有心事儿啊？哪有心事儿啊？让我猜猜，关于方回的。就你最聪明。我只是担心方回的意外出现会影响陈寻和小唐的婚礼。我们都很清楚，陈寻一直都没有放下方回，希望别让我预料的事情发生。嗨，要我说啊，你这就纯属是先吃萝卜淡操心。我跟你说，人家陈寻、陈小唐多少年感情了啊，方回一露面咔嚓就给人破坏了，吹牛呢，我才不担心呢。你懂个屁呀、啊、乔然，
我明白你意思，其实现在就取决于陈寻他自己怎么想了。希望他别再糊涂，要不然会伤害更多的人。方回，没打扰你们。陈先生，您来的正好。我刚刚做完 PPT， 要不然我带您上去给您演示一下。那我在这儿给您简单说一下也行。你们现在婚礼流程是这样的，我们会先放一组你们恋爱过程的一组照片给宾客朋友们，然后你们的这个婚礼主题。我们可以聊些别的吗？我们有什么别的好聊的？聊当年你为什么不要我，我这三年都吃了什么样的苦，还是聊我回来第一次看到你，是你挽着未婚妻准备要结婚，我是什么样的感受？我知道现在你心里还是不痛快，对吗？陈先生，您太自以为是了，我只是想做好自己的工作而已。陈先生，你喜欢叫陈先生是吗？是的，陈先生，我的工作是为您和您太太服务，你们是我的客户，除了这个关系，我想您应该不希望有别的关系建立吧。可是方辉，你知道吗，这三年其实我跟沈陈先生，您是有别的问题需要我来给你解决吗？我只是你的婚礼策划师，关于您和您太太婚姻的问题我一点兴趣都没有，而且现在是我的下班时间，我有权利拒绝与客户直接对话。那我们可以叙叙旧吗？需要我给您太太打电话吗？让她来接你。你现在对我就是这样的态度。我的态度有问题吗？来，走一个。哎呀，怎么样？哇，这么丰盛，还好嘉莫叫了我，快走。你今天不是加班吗？我还以为你们工作到很晚。我又不是铁打的，当然也要吃吃喝喝，跟你一起放松放松嘛。来来，吃呗吃呗，下筷子，来来来，很好很好，来来下筷下筷。咱俩口味还真一样啊，都喜欢吃一样的菜。你夹的你先吃吧，我对煮老的没兴趣。我还以为你就喜欢吃煮老的有嚼劲儿，装不下呢。那我就尝尝看。老公，我夹不到那个。好，我帮你。嗯。嗯？干嘛？你不喜欢吃金针菇吗？我什么时候涮过金针菇啊？吃。哦。啊，我们吃山药。山药好吃。哎，那个，下周我们网吧开业，都过来啊，热闹热闹啊！快来来，来了，你来吧。啊，你怎么？你怎么了？我上趟洗手间。
你吃饱了吗？送你回去。哎，人刚来，再让人吃会儿啊！哎，我跟你说，你们要是不来的话，我可就请不着别人了。都来，听见没有？哎，我好不容易弄点事儿出来，我跟你说，好像那网吧你真没见着。哎呀，太漂亮！我跟你说，对，我们弄的可棒了。真的，那耳机，当我没说。别说是城南找不着，我告诉你，可人四九城你就找去吧。嘿，那品质，那服务，啊，你就比，你怎么了？你这怎么想？这绝对不是什么老王奶妈不奶茶，这真的是贫心儿子。你们要不来，你真的找不着。回来。今晚十点半，高中门口一句很重要，必须得来。你给我这个纸条什么意思啊？时间差不多了，赶紧回去吧。下车吧。你怎么了？我现在说什么你还会在乎吗？我。你让陈寻和沈小棠下不了台也就算了，刚才你读的那张纸条算什么？你是真的想让他们俩结不成婚吗？没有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那你是什么意思？你在做给谁看？你让陈寻内疚，你做到了；你让沈小棠尴尬，你也做到了。你还想干嘛？你还是我认识的那个方回吗？是，你跟我说过，你是为了直面过去，才公事公办的把一切都做好。那你能不能跟我解释一下？你在读那张纸条，故意给他俩难堪的时候，你心里想的是放下过去吗？我就是想知道，凭什么？凭什么？你的这句凭什么，不是你歇斯底里报复的借口。
哥。方回他太厉害了，三天他就回来，三天就能击败我和陈寻三年的感情。三天怎么能跟三年比？你要对陈寻有信心。慢点，慢点，小唐，慢点，来，陈寻，照顾好小唐。谢谢大哥。走了。客人请柬跟有关部门吵架的人不会是你吧？你怎么那么傻呀？人家客人办完事儿就走了，你还得在公司混呢。人家是订了200张最好的喜帖，他们倒好，给100张好的，另外100张用刺的冒充好的。算了吧，我替你写吧。新郎叫陈寻。新娘叫什么？方回。是怎么写吗？转那个古堡系列啊，古堡系列弄完了，等天还好点，咱就那个田园风格的吧。厉害的，哎，江某赵叶，你们干嘛呢？他们一直在捣乱。哎，方回，你帮我们跟摄影师说说呗。说什么？现在拍一套婚纱照多贵啊。所以呢？所以让他给我拍几张呗。我们现在正创业呢，要是创业失败，连婚纱照都拍不起，就是凑合。赵烨，你能不能行？我见过蹭吃蹭喝的，没见过蹭婚纱照的，能不能管管他？这就够了。你好，看见方回了吗？他刚还在这儿呢，应该是在休息室吧。啊，谢谢。方回，我睡着了，我现在就过去。哎，你别着急过去，现在还早呢，你再睡一会儿吧。头还晕吗？可能是有点累了。那天我着急了点。不会生我气吧？傻瓜，我怎么可能生你的气啊？那你拍完之后你怎么安排？当然是你请我吃大餐啊。那你想吃什么？我想吃。不好了，不好了，方慧姐，那新郎受伤了。怎么了？
怎么弄的？刚才不小心弄伤了。你忍忍啊！啊！哎，别动！疼不疼啊？不疼。谢谢。好吃吗？好吃啊！不减肥了。好吃、啊。哎，怎么了，陈雪？嗯，陈雪的脚被划伤了。啊，是我自己弄的，不小心弄的。小唐，待会儿该拍你了，我先去跟摄影师说说啊。好，谢谢啊。应该的。你伤深不深啊？啊，没事，没关系。哎，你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你说我走一会儿，怎么就给这样包一下就行了呀？这样挺好的。小易，哎，你知道摄影师在哪儿吗？摄影师在那拍空镜的。啊，知道了。最难过，曾青涩的容颜，后来已染了尘烟。最悲伤，曾倔强的走远，转眼已时过境迁。野草旁绿绿的少年，夕阳下暖暖的笑脸。看人海茫然喧闹一天，那一双蓝蓝的眼，留恋物是永远，笑容淡薄的一瞬间。看年少花开往事如烟，那一段浅浅流年。再见哭过的去过的少年，再见哭过的笑过的少年，只是抵不过流年，走出了十年眷恋，只是心不过诺言，走出了十年怀念。最美好阳光曾落满双肩，转身已尘埃成茧。最心酸宁愿只剩下明天，又念念不忘以前。别问什么是永远，笑容斑驳的一瞬间。看年少花开往事如烟，那一段浅浅流年。再见来过的去过的少年，再见哭过的笑过的缠绵，只有最深的亏欠，心无事地泪成烟，只有最痛的再见，最后换来一句好久不见。